来挑战爬藤枝什么？藤枝森林国家公园，挑战一下。你不要去驱赶它，就这样。请问一下，它原本这边是原本的路哦？这边是原本的路吗？是人工开垦出来的。这边是人工木栈道的木栈道。哎，哦，啊这边呢？这边是车道在进出路，啊，你们要走也是可以，但是比较好走。哦，这边比较好走。收费亭大门口。好，一样都会到售票口上。藤枝。又再休息了一下。现在如果再驱走，可能待会船的感觉就又出来了。哦。我真的是第一次感觉到，就是那种什么、空气有点微稀薄，然后感觉吸进去的空气有点类似像怎么讲啊，薄荷的感觉，然后吸进去之后，有点吸不到，但是吸完之后，真的觉得你的肺就变有点干净。名字给我也可以，哪个比较快就哪个。好，来，好，然后呢，两位刚好120。好。名字要记得写哦。这边。他们。谢谢。这边感觉起来就没有很多无微不微。我有想到，但是忘了带衣服。It's your turn. All along you thought that you were better off if all you knew was gold. All along you've been a fool. 好久没有看到这种东西了，超久没有看到这种东西了。看，哇塞，超大的虎头蜂窝哎！哦，就是秋海棠步道跟树海休息区。对，现在到底是要走简单的，还是要走困难的呢？先苦后甘还是先甘后苦？ 10分钟了。是我吗？怎么骗车？为什么？前后放。这位小姐，你觉得呢？怎么办呢？是要继续走，还是要回去？我们走下面那条啦。你拉嘞！我那边还爬山呢、要不来个挑战？好，挑战啊！猜拳输的走这里，哪有啊？应该是每个人随自己的那个吧。猜拳输的走这里啊！就一起走吗？剪刀石，猜拳输的走这里，赢的走那里。啊！剪刀石头布。剪刀石头布。谢谢。不要。慢走。不要，明明就是我。我们待会见哦。不要。不要。你选一条，我们一起走。
翠绿山峦，云雾飘渺，临近原民部落。这里是高雄桃园区，区内有个避暑胜地，人称小溪头的藤枝游乐区。海拔高度介于1550公尺至1804公尺之间，园区内针叶与阔叶树林相互辉映，随着季节的变化，有着不同的风貌。园区内生态丰富，而山谷起伏，云雾弥漫，观望山景如绿海波涛，因此又有森涛游乐区之称。只是这个如仙境的地方，2009年的莫拉克台风让美景毁在无情风雨。山崩、泥流、路段的藤枝游乐区，经过9年多的修复整建，将在2019年3月31号重新开放。试营运3个月到6月30号，开放的区域包括迎宾步道、秋海棠步道、云山步道、树海步道等等。然而，藤枝连外道路还有坍塌处尚未修复，车辆无法进入，游客只能步行入山。入园必须提前15天申请，每天只开放315人。丰原快10年的藤枝森林游乐区即将展现灾后重生的风貌，用舒服的温度等着大家再度走入它让人沉醉的怀抱。